奥运会啊，哎呀，我觉得就是还有人问我去不去，疯了，咋了？嫌意大利小偷少，不如法国多。意大利大街上尿骚味少啊，干嘛去了？是吧？电视上看看得了，妈运动员都没空调，你去了还能有好？凑那热闹。我是建议啊，就是很多人，国内很多人还想着来看奥运会，来什么法，别来，真别来，到时候会很那个。你凑这的，你看个，你在家吹着空调，吃着西瓜，看个电视转播不香吗？你就想想，运动员住那房都他娘没空调，你来了能咋？能被奉为上宾呢？你去干啥去啊？到时候肯定这样，或者就妈全欧洲小偷。我跟你说，哎呀，这段时间那个吉普赛小偷不都得哭去啊？那不是有业绩吗？今天我还看了一个视频，国内的又是小某书上的吧，吹什么法国奥运会的设计，一说啊某国投资多少，设计真不如人家，我去他妈的啊！我们有钱了，说那个说我们这些瞎花钱，没钱又说我们国力不行。你说这帮直人咋了？设计有啥好？不就跑道刷成紫的薰衣草的？我觉得影响那个啥吧，影响运动员发挥吧。因为按照惯例呢，跑道都是固定的颜色嘛，突然变个颜色，看着不眼晕吗？包括有一些运动员可能会有什么色盲的什么的问题，突然换色了，不影响运动员发挥吗？我觉得这个允许吗？就你那个跑道颜色随便变呢，不影响吗？我觉得会影响吧。就是你平时你作为运动员，你想你训练几十年了，那跑道都那颜色，全国际统一的，今年突然换个紫色的，你看着不头晕吗？我觉得会不适应的吧。我觉得这东西还这有什么好吹？咋了？换紫色咋了？谁家没有紫色呀？哦，想换啥色换啥色啊！我觉得这个国际奥委会不管的吗？这个能随便换吗？这个我觉得是，哎，你说有没有可能是他法国运动员按照紫色跑道训练好长时间的，然后这本身对其他那个运动员不公平啊？咱家又没按照紫色的训练，我觉得肯定视力方面会受一些多少少会有一些影响的吧？啊。我觉得他们是不是自己偷按照那个紫色的跑道都训练完了，你猛扎扎换一下，我觉得不适应，对吧？所以，我再说这有啥，然后说什么？哎呦，就国内的田园女权也在那块嗨，说他那个奥运会的那个头像是一个那个女人脸的头像，说对女性尊重。关键是人家也没官宣说那是那是女人脸啊，这都能硬那个啥呢？这就又对女性尊重了。不是法国要对女性那么尊重的话，首先能不能把治安搞好啊？让女的上街晚上也能出门溜达溜达啊？这难道不是对女性的最基本的尊重吗？他妈女性晚上穿少点敢上街吗？在法国啊，你说晚上我女孩子我12点了我去夜跑行吗？这对女性的最基础的尊重，难道不是保障女性的安全吗？我就请问，巴黎的小姐姐晚上12点了，有在大街上夜跑的条件吗？说出去吃个夜宵啥的，一个小姑娘能在巴黎随便走吗？夏天我穿少点啊？这弄个那个啥就对女性尊重了？对女性尊重，大家能不能别让大家老有那站着撒尿的那牲口啊？啊，满大街拐个角就他妈有站着撒尿的啊！对呀，对女性尊重，你还有疯马秀呢？就女性在巴黎能保证就不被偷不被抢吗？就这还有吹面啊？有的那头面啊，对女性尊重，我他妈看着我就真他妈的贱嘿！对女性的最基础的尊重，哪个国家是保证女性在这个国家的安全？难道不是吗？别被偷，别被抢，别他娘的被强奸。
女的走到大街上不用走哪儿都见得有直立的那个生物在那块撒尿，他妈的满大街尿骚味儿。就是那个贱你啊，弄个头标，那还不是专门，人家没说是女性，就对女性尊重了，这小你在欧洲吹对女性尊重，能保证女性的基本安全吗？